一个瞬间可以缓解久咳不愈的好办法，如果用好了，甚至可以根治慢性鼻咽喉炎。天气寒冷是病毒生长的好环境，基本上人人都会嗓子干疼，然后发烧、干咳不止，喉咙一直疼，说话都很困难。尤其是感染了新冠之后，咳嗽、鼻塞、喉咙痛如刀割，犹如吞刀片一样，甚至发展成气管炎和肺炎。如果肺部被炎症细胞侵润，有炎性渗出超过70%到80%，就是人们常说的白肺。这位先生和女士身体素质比较好，咳嗽、发烧，新冠检测阳性，他们在感染期间均吸入了高温雾化酸性气体，咳嗽即刻停止，夜间可以入睡，之后时常有干咳，然后服用红糖热姜汤后即刻减轻，数日后好转。这位女士因为身体素质比较弱，新冠检测阳性，咳嗽、发烧，当天咽喉痛如刀割，夜间无法入睡，就起床去吸入了高温雾化酸性气体，咳嗽即刻停止，30分钟后咽喉疼痛消失，气管仍然感觉不适，继续吸入30分钟，基本减轻。由于有慢性咽喉炎和气管炎，他在以后的新冠反复发作时都有气管不适、要咳嗽的感觉。他非常害怕这种咳得心肝肺撕裂、小便不能控制的感觉，赶快吸入高温酸化蒸汽。咳嗽从来没有出现，痰液咳出，喉咙不再疼痛。他在北京工作5年，由于雾霾，检查发现患有慢性鼻炎、鼻窦炎和扁桃体炎，一直用药未治愈。在使用酸性高温雾化蒸汽的时候，意外发现可以消除肿胀和慢性炎症，使鼻腔保持通畅。下面就给大家分享这个传统的非常有效的自然疗法。这个方法在过去经常使用，随着医药的发展已经被逐渐淘汰，但是在这次疫情期间，在没有医药的情况下，经过多人的反复使用，其效果非常好，可以瞬间减轻咳嗽、鼻塞、咽喉疼痛，而且可以治愈慢性鼻窦和咽喉发炎。制作方法非常简单，准备一个不锈钢锅、烧水的炉子、测量水的杯子、1桶白醋。在锅里加入饮用水，然后加入白醋，水和白醋的比例是10:1或者5:1之间，根据个人情况调整不同的浓度。症状重者或者适应性强者可以用高浓度5:1，否则用浓度低一点的10:1。打开炉子像烧开水一样，炉子的火从中大开始，电炉子是开到9，等到锅里的水开始冒蒸汽的时候，把炉子的火转到小，电炉子是开到4左右。锅底的温度大概是70到80度左右，有一点小泡泡就可以了。这样蒸汽的温度大概是皮肤可以接受的体温，40度左右，不要太高，小心烫伤，儿童禁用。先试一下蒸汽，温度刚好的时候，把头放在蒸汽上方，用鼻子吸入热蒸汽，可以用手堵住一侧，然后交替吸入，张开嘴吸入，改变口型和舌头的位置交替吸入。每天至少持续吸入30分钟，它可以迅速止咳、止痛、化痰，让痰容易咳出来。如果是慢性咳嗽、鼻炎、鼻窦炎和咽喉炎，需要每天2次，每次30分钟，坚持1个月左右的时间，就可以彻底根治，以后不会轻易发作。另外，也可以把水在微波炉
或水壶里烧开，倒入美容蒸汽仪里面，用鼻子和口腔吸入。这个方法比较安全，不容易烫伤。热核酸可以灭活病毒吗？病毒对高温极度敏感，它可以降解蛋白质，使它不能发挥作用。高温加上酸性白醋的机理尚不清楚，但是在使用的时候发挥了极好的作用。感谢您的收看，点击订阅。